老公，给你准备的生蚝，吃吧。好嘞，老大了，今天准备的，看看，尝尝，看看鲜不鲜亮。妈，这太好吃了！你不吃啊？你吃吧，你吃吧。真不吃啊？嗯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嗯。我真不客气了。你先吃吧。嗯。我吃这个，我吃点这个就行了。嘿嘿。我也想吃。我也想吃。那，你不吃？那我天天吃生蚝，不让换口味啊？给你准备这个。这大生蚝也挺美味的。太香了！我最好吃。天天给你安排生蚝，那我得幸福死，那我得幸福死。我可真幸福，你幸福，我才幸福，啊！咋不幸福啊？今天完成任务了，不用吃了，够了。我再来一个，我自罚一个行吗？行，走下播吧，不录了，不录了，关掉了。